工作人员操作大型吊车，将河边浮动码头缓缓吊起。这里是台北市大家河滨公园。因应凯米台风来袭，加上又碰到大潮，台北市政府公务局水利处公务科方面动员人力，针对沿岸引桥、浮动码头、景观厕所等河滨设施预先进行撤离。那包含那个撤离河滨公园的一些引桥，那大概有十座，然后还有浮动码头大概有三座，然后还有景观厕所115座等等的相关设施。那刚刚有提到说各次逢年度大潮，所以它相关的低洼地区，河滨的低洼地区，包含三角渡的码头，然后还有百灵左右岸，还有台北桥下，都是容易发生积淹水的情况。那因为它河川的水位都比平常还要高，所以容易发生积淹水。那请民众请勿逗留。那另外河滨设施的部分，我们已经启动撤离了。那撤离期间有一些积聚在现场，那民众请勿逗留，那避免发生危险。在凯米台风7月23号已经发布海上警报后，下午风雨将逐渐加大。公务局水利处宣布，下午4点起，台北疏散水门管制只出不进。晚上8点后，将强制调离所有停放在大家河滨公园停车场的车辆，提醒车主紧速将爱车驶离，否则可能受罚，还要缴交移置费及保管费。因为台风影响，那将会在今天晚上这段时间就会开始陆续的影响台湾，包含风雨都加大了，所以我们晚上在傍晚大概4点左右都已经启动了一个疏散门的只出不进的一个措施。那在只出不进4点，下午4点启动之后，大概经过4小时，在晚上8点就会开始调离的作业，所以请河滨公园的各民众一些车辆尽速进行一个撤离作业，避免一些罚则发生。我们台北政府大概包含交通局然后还有我们的网络上，包含我们的官方台北政府官方账号，然后水利处的恋恋河滨都有一些宣传的措施。那请民众加入我们的一个官方的平台，官方的 LINE 网站，我们都会在这上面去做一个宣传宣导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